大家好，我是一名中医育儿师，同时也是一名2个孩子的妈妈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会坚持每日给大家分享关于育儿疾病类知识的调理方，以及各种带来存在的误区。要是有什么不懂的，都可以问的啊。昨晚孩子他爸带着孩子去超市买东西，殊不知回来的时候就发现明显的不对劲了，两脸通红，断断续续的咳，一喷嚏也是打个不停。然后婆婆立马把老公教训了一顿，我在一边圆场一边说，你们帮孩子洗个热水澡，我去给孩子泡一碗水。后来呢，果不其然的，孩子开开心心的喝完了，一直到晚上的时候也没有出现之前的症状，真是一觉睡到大天亮啊。冰糖柠檬止咳原理，柠檬是世界上最有药用价值的水果之一，其为酸甘、性平、入肝、胃经，具有化痰止咳、生津、健脾的功效。冰糖炖柠檬，一款止咳神器，适合烟酒过多、熬夜上火、用嗓过度。冰糖清热润肺，柠檬化痰止咳，二者合用能增大清热止咳的作用，长期饮用更有养颜美容、美白淡斑、健康减肥、滋阴润肺的效果。冰糖柠檬具体做法：一、用食盐将柠檬表面搓洗干净，再用清水冲洗，用吸水布把水分吸干，一定要注意去头去尾哦，保证柠檬的实用性。二、将柠檬切片，用比较锋利的刀，要不然切片不均匀，刀工技术不是很好，不要见笑哦。三、切片后挑子，有的口味比较重，看个人口味用镊子会比较好弄。切片的柠檬放进陶瓷锅，按照1层柠檬1层冰糖的顺序，如果怕甜可以少放点冰糖，怕苦就多放点，个人口味了。记住超市里那个带黄色的土冰糖最好。5. 最后一步就是放上个水炖锅，炖上10至12小时就大功告成了。6. 3个小时后的效果。7. 完成出锅已经炖得很烂了，因为没法动的原因，还能看到整片，但是你用筷子一夹就散了，能闻到浓浓的柠檬膏的香味了。8. 柠檬膏放凉后装瓶保存，无需冷藏，因为是原汁原汤，所以不用担心坏了。这么大冷天的常温保存就0K 了。其实作为宝妈，真的要积累一些常见的食疗方，这样的在孩子生病不严重的情况下，可以进行体质的调理，还能减少药物的摄入。毕竟抗生素的危害大家都是知道的呢。同时家长们要经常留意孩子睡觉是否打鼾、出汗、踢被子等小问题，其实这都是体质问题，都是可以用食疗去护理的。身边的很多妈妈都会在注意观察这些，所以孩子们都很健康，几乎很少操心，连隔壁邻居家的牛的体质也比同龄人好得多呢。好了，今天讲到这了，关于育儿护理知识和调理孩子体质的，都是希望孩子们健健康康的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